昨天晚上晴宝一直咳嗽，搞得我也没睡好。今天早上他就一直跟我说头疼，我也摸了他额头，他爸不放心的也用额头去探了探他的额头，我们都感觉温度挺正常的，估计是晚上咳嗽没睡好才引起了头疼的情况。他爸问我有没有给他喝止咳糖浆，早上已经给他喝了。我跟晴宝说，要是去学校了还是觉得不舒服，就去找老师，让老师给我打电话。看着他背着小书包出门的背影，我这心里还是有点不踏实。孩子生病的时候，当家长的就特别容易焦虑，在这反反复复的提醒他在学校记得更换衣服，书包也给他装了薄外套，热了就赶紧换，还要多喝温水，真是让人担心。本来也想过就不让他去上学了，但是在家的话一个人玩着也是挺无聊的，还是让他去上学了。如果头还是疼，实在难受，老师也会打电话过来让我们去接他的。下午都迫不及待的想见到我家的小可爱，他爸开摩托车接回来了，默默的在旁边看着他下车，也不知道今天在学校如何，看到我也没之前那么兴奋的奔向我，摸了摸他的额头，还是挺正常的，他嘴巴旁边都上火了，看样子体内有内火，所以就没太大的精神，本来还有咳嗽，这种天气是真不好招呼，最近感冒的多得很，在学校只能靠他自己更换衣服。